接下来我们要请上的是周传雄。到你了，听完前面原唱歌手还有后面的魔唱歌手，你说说你的感受好不好？我觉得今天还蛮吊诡的，就是真的还蛮难猜的。一定要认真唱了啊。对，一定要认真唱，就算认真唱那魔唱歌手太强可能也会被淘汰，所以你们要相信我，我是很认真唱的。认真唱，我做人是很老实的啊。好，所以接下来有请周传雄给我们来揭晓第一轮竞演的曲目。依然记得从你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昏暗中有种烈日灼身的错觉，黄昏的地平线画出一句离别，爱情进入永夜。说到黄昏这首歌，我们不得不聊一聊，因为这是第一张创作集，对不对？其实不是，其实我在台湾本来用小刚的名字发片，19岁就出道了，一路上很顺遂。然后到第九张专辑的时候呢，唱片公司收掉，所以呢我就变成无约自由歌手。所以那个时候写这黄昏的时候，其实我觉得我大概不会再出唱片了，所以是一种绝望的心情写下这首歌的。那时候黄昏发完之后，其实也是石沉大海，因为那唱片公司老板换人，所以我又变成无约歌手。然后呢我刚好到内地来做录音的唱片，然后做录音的唱片的时候要到那个音像店去市场调研一下，发现竟然有我的盗版哦，我还蛮稀奇的。可是找一找有没有我正版呢，就找那个店员来问一下有没有周传雄正版，他就说这里每一款都是正版啊，你开玩笑。但是也通过这样一种机缘巧合，特别另类的一种传唱的方式，让大家让更多的人认识到你了哈。所以你当时回到内地的时候，发现哦，原来这么多人在听我的歌。对，但是我觉得这首歌也是我人生的一个转捩点，对我的生命也是一种鼓舞。所以我就说，就算在最寒冷的冬天，你也不要放弃，因为它可能也会开出美丽的花朵。好，接下来就要有请我们的周传雄到我们的竞演门口，就位。第一轮竞演现在开始。过完整个夏天，忧伤并没有好一些，这行驶在公路无际无边，有离开自己的感觉，唱不完一首歌，疲倦还剩下黑眼圈，感情的世界伤害在所难免，黄昏再美总要黑夜。依然记得从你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昏暗中有种烈日灼身的错觉，黄昏的地平线画出一句离别，爱情进入永夜。依然记得从你眼中滑落的泪，伤心欲绝，混乱中有种热泪烧伤的错觉，黄昏的地平线隔断幸福喜悦，相爱已经幻灭。唱不完一首歌，疲倦还剩下黑眼圈，感情的世界伤害在所难免，黄昏再美终要黑夜。
然记得从你口中说出再见，坚决如铁，昏暗中摇中烈日灼身的左肩，黄昏的地平线画出一支底片，爱情进入永远。依然记得从你眼中滑落的泪，伤心欲绝，混乱中有种热泪烧伤的错觉，黄昏的地平线割断幸福喜悦，相爱已经幻灭。谢谢四位演唱完毕，接下来把难题交给我们现场100位蔡兵团的成员进行投票，投给你认为是周传雄本人相应的那个号码。投票开始，周传雄到底在几号进演门背后演唱呢？没有办法投，哎，投自己的选择。三、二、一，投票结束。发送中，发送出去。那就直接问宇科，你投的是？我在一号跟四号之间考量。啊？为什么呢？因为哦，一号第一句其实是有一点点失常，但是通常一首歌最难的就是第一句，没有校正对就完蛋了。但是问题是，他第二句之后完全就是回到周传雄的声音。过完整个夏天。忧伤并没有好一些。四号，因为我只听到他一句，他单独唱那一句之后，后面和声就出来了。感情的世界，伤害在所难免，黄昏再美总要黑夜。所以他比较难判定，我选择是一号。我投一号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方大同第一次在一号，对不对？你觉得导演组那么简单吗？就是这么简单啊！我觉得一号，因为一号一开始第一句，周传雄调皮了。不是，我觉得第一句不是调皮，那是真心紧张。周传雄会紧张吗？小刚老师不会紧张了。怎么会？真的歌手才会紧张，因为他们怕那个怕输给国唱歌手。我怎么会紧张呢？开什么玩笑？唱这么久了。对呀、啊，你知道你现在周传雄，你现在欲盖弥彰，他现在越讲话越是他表示他是一号。刘威应该也选了三号吧？对，专业音乐人都选三号。哦，那所以国伦老师和张宇老师他们是属于我们是顶尖音乐人，顶尖音乐人。对对对，我为什么没选一号？因为马松选的一号，所以我第一个就把一号排除了。马松，你选一号，我要改。我觉得这一次真的是一号，真的真的真的。马叔，确定吗？确定。我敢。我选的三号，就是我这次就是完全凭自己的思考，就谁也没有听的。你选三号，哎，我们又有点希望了。有。对，我觉得真的是三号，因为他的声音特别的沧桑。但是我本来还想选四号，我觉得他的四号声音有点太小鲜肉了。哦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三号。好的，魏迅。这一次我就不从唱歌的主线就是分析，然后我从的是场外因素，因为其他魔唱者在这里经过一周的培训，对这个舞台是相当的熟悉，所以他们在开口的时候不会轻易的跑偏。但是一号周传雄老师，对，他刚刚来，刚刚到这个舞台，长途跋涉，对，非常辛苦，疲惫，对，游泳过来。你是不是想成为顶尖音乐人？是的。说出你的选择是？我选择的是三旁边的一号。我马上来公布答案了，到底我们的周传雄在几号进演门的背后呢？好，那明星猜兵团大部分人选择了三号，对不对？所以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三号门他的票数是，请揭晓。哇，三号门居然有42票，逼近半数。四号门他会得到多少票呢？请
出票。26票，一号门和二号门请同时出票。一号门21票，二号门11票，所以这一轮要离开的是我们的二号门。二号门背后到底是谁呢？请开门。我们的魔唱歌手，那我们的周传雄老师到底在几号门呢？一号。周传雄到底在哪里呢？请开门。果然在三号门内，有请二位。好，我们的二号很遗憾哈，得到了11票，因为分数相对较低，所以要离开舞台了。私下名牌介绍自己。大家好，我是短发周传雄，来自哈尔滨，今年26岁，我的名字叫于超，谢谢大家。好，欢迎短发周传雄于超哈，短发是你一直。理短发吗？不是的，在我12、13岁的时候，我家楼下有一家理发店。哎，这个理发店他就会经常播小刚老师的歌曲。对，我非常喜欢听小刚老师的歌曲，尤其是那首《我的心太乱》。对，经典。哦，因为特别喜欢小刚老师的歌，所以说我也经常会到他家去理发。然后那段时间特别的频繁，所以说我的头发也非常的短。就是说你为了听歌专门去理发。对对对，因为我每一次去的时候，我都会要求老板来帮我放这首《我的心太乱》。哦，对，所以老板其实就请你坐在那边放一首歌，然后收了你理发的钱，因为你头发太短了，已经一个礼拜理10次，就为了听歌，头发就没有养长过。对对对对，就是在十几岁的时候都没有养长过。哎呀，你这个数学一定不太好，你去买张唱片不就行了吗？希望你一如既往的支持我们的周传雄，好不好？一定一定一定。好，谢谢于超，掌声送给他。谢谢谢谢谢谢关老师。